医生是以疾病为导向的，那么我们呢？最近，一本别让不懂营养学的医生害了你的书引起了网友的热议。本书作者告诉读者，医生是以疾病为导向的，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。他们研究疾病，寻找疾病，用药物治疗疾病。他们的目标是消灭疾病，或者至少控制疾病。他们的信条是攻击疾病。他们的口号是对症下药，他们的盲区是对症补充营养。医生是以疾病为导向的，那么我们呢？我们是以什么为导向的呢？我们是以健康为导向的吗？我们是以幸福为导向的吗？我们是以生活为导向的吗？还是我们也是以疾病为导向的呢？如果我们是以健康为导向的，那么我们应该关注我们的身体。心理和精神的平衡和和谐，我们应该注意我们的饮食、运动、睡眠、休息、娱乐、社交、学习、工作、爱情、信仰等等。我们应该追求一个全面的、整体的、自然的、有益的、有价值的、有质量的生活。如果我们是以幸福为导向的，那么我们应该关注我们的情感、心境和态度。我们应该培养我们的乐观、积极、开放、包容、感恩、善良、友爱、慈悲、宽容、勇敢、坚强、自信、自尊、自爱等等。我们应该追求一个快乐的、满足的、充实的、丰富的、美好的、幸福的生活。如果我们是以生活为导向的，那么我们应该关注我们的目标、理想和梦想。我们应该拥有我们的热情、兴趣、爱好、才能、专长、创造力、智慧、才华、贡献、成就、影响、价值、意义等等。我们应该追求一个有目的的、有方向的、有计划的、有行动的、有结果的、有成就的、有影响的、有价值的、有意义的生活。如果我们是以上三者为导向的，那么我们就是一个完整的、健全的、成熟的、优秀的、卓越的、成功的、伟大的人。我们就是一个真正的生命的主人，一个真正的生活的艺术家，一个真正的幸福的创造者。但是，如果我们是以疾病为导向的，那么我们就会陷入一个恶性的循环。我们会忽视我们的健康、我们的幸福、我们的生活，我们会担心我们的疾病、我们的药物、我们的医生，我们会依赖我们的疾病、我们的药物、我们的医生，我们会变成一个被动的、消极的、封闭的、狭隘的、悲观的、消沉的、无助的、无望的、无趣的、无味的、无聊的、无用的人。我们会失去我们的生命的意义，失去我们的生活的乐趣，失去我们的幸福的感觉。所以，我们应该问问自己，我们是以什么为导向的呢？我们是以健康为导向的吗？我们是以幸福为导向的吗？我们是以生活为导向的吗？还是我们也是以疾病为导向的呢？如果我们是以疾病为导向的，那么我们就需要改变我们的导向。我们需要从以疾病为导向转变为以健康为导向，从以药物为导向转变为以营养为导向，从以医生为导向转变为以自己为导向。我们需要从攻击疾病转变为预防疾病，从治疗症状转变为治疗病因，从抑制反应转变为增强免疫，从依赖外力转变为调动内力，从被动接受转变为主动选择。从无知无觉转变为知晓知行，我们需要从以疾病为导向转变为以健康为导向，从以药物为导向转变为以营养为导向，从以医生为导向转变为以自己为导向。我们的良好愿望是从一个病人变成一个健康的人，一个幸福的人，从一个医生的病人变成一个自己的医生，一个自己的导师，一个自己的朋友。从一个以疾病为导向的人，变成一个以健康为导向的人，
一个以幸福为导向的人，一个以生活为导向的人。你的导向是什么？你需要你的导向转变吗？你的医生懂营养学吗？你相信营养可以预防疾病吗？你有什么创意和建议吗？请在视频下评论区留言，亚加分享。我们非常重视你的反馈和意见，欢迎随时留言联系。为了你能及时了解所有最新的信息和讨论，请点击订阅的小铃铛以获取定期通知。也请点赞支持，谢谢你的参与。